我国羽球奥运培训团队带资营周天成等选手日前到泰国曼谷准备参加公开赛与年终总决赛，柔道培训队排湾组的杨永伟、连真理则前往卡达杜哈进行大师赛，力拼东京奥运资格。由于国际疫情仍严峻，为了让选手安心出国参赛，体育署提供团队防疫装备，并强化行前防疫教育。这一次我们在一月份呢，我们羽球队跟我们柔道队到 国外去比赛，分别到泰国跟卡达去比赛，所以在整个的防疫的过程当中，我们尽了非常大的努力，也一再的模拟不允许有任何的缺口，所以全力拼冬奥。体育署表示，目前出国比赛的代表选手排名仍在奥运安全名单内，所以统一选手参赛，熟悉国际赛事节奏与强度，陆续其他培训团队参加国际赛事，将视疫情发展来讨论。 那以目前呢，杨永伟是奥运排名也是世界排名的第11位。那连真理是奥运跟世界排名的第12位。那要入取的是前18位，所以这两位都是安全的名单，而且大师赛的积分非常的高哦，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赛会。所以我们也同意他们去做参赛的一个工作。选手回国后将协助安排单一居家检疫住所及训练场地，持续在防疫期间进行有效训练，维持体能，用最快步调进入到正常备战状态。延续国际赛会优势。原是新闻胡顺嘎瓦台北市采访报道。